我去看看这家酒店的桑拿房。这是干蒸，很浓的那个松子味儿。把这个是可以打开的，然后头从这伸出来，然后人坐进去。这个池子相对凉一些，这个池子稍微暖和一些，大概这个水池可能是有个30度左右，这个池子就是20多度，比较凉。这是水泵，这好像是个按摩房，然后汗蒸是在这个房子里。一股热浪，看一下多少度啊？90度。烧的炉子，然后俄罗斯人洗桑拿的时候是用这个叶子，然后拍打全身，人趴在这个上面，一身汗，然后冲完桑拿之后，用这个水桶。一拉这个，然后水就倒下来了，然后一浇，这个是凉水，然后这个是温水。有的人可能不是特别适合用凉水，我曾经用凉水桶激过一次，结果造成了休克，昏厥，做错了，造成昏厥。这是个卫生间，所以桑拿不是所有人都适合洗的。